从康明斯喷油器拆装测量工具中拿出2齿拆装工具，将2齿拆装工具套入电磁阀压帽上，用扭力扳手拧松压帽。取下压帽，拿出4齿拆装工具，将4齿套入中间体上，用扭力扳手拧松中间体。取下中间体，用2齿拆装工具套入压帽上，装入福康电磁阀固定扳手，拿出显铁生成测量工具并装入电磁阀内。将铅分表装入显铁生成测量工具内，打开铅分表开关，用扭力扳手拧动压帽，使显铁生成测量数值为 0.047加减2为止。滴入电磁阀密封胶水，照入紫外线，时间不低于15秒。待电磁阀上的密封，把康明斯喷油器固定在万用支架上，回油卡具套入喷油器，集油器孔对准喷油器油嘴压入，拧紧集油器盖和转盘。8号集油器拧入快插，胶圈放入集油器，拧入集油器盖。喷油管连接集油器快插，集油器孔压入喷油器油嘴，旋转螺丝固定集油器。
把油针放入油头，铅分表先归零，油针装入福康油针高度测量工具，得出测量数据。使用电磁阀撬出工具，撬出电磁阀。14齿中间体拆装工具套入喷油器壳体，配合扭力扳手拧松。拧出喷油器壳体，把大东康针阀生成测量工具拧入喷油器，铅分表归零，下压铅分表，测量数值，标准数值为 0.52 加减 0.02， 取下测量工具。大东康回油卡具套入大东康喷油器，把大东康喷油器孔对准导杆，固定在万用支架上。回油管插入回油接头，集油器孔对准喷油器油嘴压入，拧紧转盘和集油器盖。16齿中间体拆装工具套入喷油器壳体，配合扭力扳手拧松。拧出喷油器壳体，把福康针阀测量工具拧入喷油器，铅分表归零，下压铅分表，测试数值，标准数值为 0.320 加减 0.2， 取下测量工具。把衬套套入 C30 加持器，大东康喷油器孔和加持器孔对准套入，导油杆插入加持器，套入螺丝。用扳手拧紧，